旁，来了一支小乐队。乐队里呀，有小熊、小猴、小长颈鹿，还有红毛狐狸。河中有座岛，岛上长棵树，树上结满了桃。小鸟看见了，它叽叽喳喳，忙把喜讯报。要吃桃儿得过河，哗哗的流水挡住了路。怎么办呢？啊，小鸟飞上树，忙把桃儿抱。小猴最灵活，他拽住长藤想荡过河。哎呀，真危险呐！哎呀，多可惜呀！这么好的桃儿，看得见吃不着。风儿吹，竹子摇，小猴想出办法了，拔根竹子好搭桥。大家一听都叫好。乘机偷懒，睡大觉。大伙儿忙得欢，狐狸会偷巧，小小的竹叶拎一片，装模作样，真可笑。这么架，那么搭，别人苦苦干，他在一旁指手又画脚。哎呀，这边这边这边，那边那边，一二一二一二，成功了，成功了。河上搭起了小竹桥，大家高兴地活蹦又乱跳。狐狸在想什么呢？甜滋滋的桃，我该吃个饱。小鸟招呼大家排队齐过桥，一、二、三。小小的狐狸真狡猾，引开了大家，自己抢先跨上了桥。再见，亲爱的朋友。
吃了桃还乱丢核，气得小鸟发了火。狐狸得意忘形，捧着肚子大声笑。小鹿气得直跺脚。小猴有了新高招，大家听了拍手笑。过了河，拆了桥，你就不想回来了。家一听忍不住笑，桃儿留给你自己吧，桥嘛你也自己造。再见。大家再也不理你。哎呀呀哎呦呦，哎呀呀呀哎呦呦，大家再也不理你，不理你。翠竹水中游，狐狸得了救，抬头岸上瞧，原是朋友救。